滚滚浓烟从地表不断的窜出来，爆炸近在咫尺。前往伊朗旅游的台籍旅客拍下目击的惊悚画面。因为大家都想要离开本贝兰，然后那时候就离开的时候蛮塞车的，搭了15个小时左右才到大不里士。终于在16号深夜11点的时候成功通关。根据了解，目前有3名国人顺利离境前往土耳其，但是仍然有3个人留在伊朗，其中有2个人收敛当地，另外1名则是台湾贸易中心主任孙金泉，已经有撤离计划。而在以色列19号的时候，建筑物被轰炸到只留下焦黑的外壳跟满天的粉尘。南部大城阿尔谢巴这间医院也被袭击。Other departments across the medical center had patients in them, were hit, and we have 40 injured people for people who were in the hospital at the time. 而以色列和伊朗的冲突届满1周，紧张的局势不断升温。白宫也在同一天表示，会在2周内决定是否会介入。I have a message directly from the president, and I quote, "Based on the fact that there's a substantial chance of negotiations that may or may not take place with Iran in the near future, I will make my decision whether or not to go within the next 2 weeks." 白宫强调，川普倾向用外交来解决，但重点是不能让伊朗取得核武。伊朗方面则是放话说，正在认真的考虑关闭关键的油运通道荷姆兹海峡。荷姆兹海峡是全球最重要的石油航运通道之一，如果关闭，势必会对全球的能源市场带来冲击。根据了解，目前因为冲突升温，国际油价在19号的时候上涨约3%。对此，中油是否会调涨油价，实际的金额仍然以在6月22号中午12点的时候，台湾中油全球资讯网正式公告为准。八大新闻张燕提供报道。